烫面条子。烫面条呀，天冷啊。鸡蛋呀。这都是这了呀。好，这都脱了。这是菜根鸡蛋吗？这是菜根。看着挺黄的。就剩那2口了。没颜色。你都挑了，脸上不见。凉着好吃，真热呀。大口子。你又给俺弄的细面条。啊，细。你就好吃宽的，你添点东西。吃宽的，我压细的。俺俩谁煮饭谁当给点管。这还切起了呢。改个花刀。有喷片儿。都蒸过呀。火可大呀。哎。两个都是吃火可。鸡腿上，鸡排，当时，鸡蛋我也是跟家没有买啥。说么你也改点新颖的饭，跟啥也不压了。咸不咸？烤肠我吃了。满载。看我地上去。老实的话，走走走。这不哪个没有买？干啥呀？喝吧。不行，喝很苦。来吧。过来，别站那儿。别拿上去。站这儿来。给我墩坐这来。给面条呀。呀妹。过来坐了。那看你吃啥？我靠，吃这。坐这吧。坐这来。这啥水果呀？咱也没吃过。你吃吧。哎呀。俺跟人家你没吃过？谁吃过呀？你没吃过？我也没吃过。我也没见过。吃吧，没吃过。咋吃呀？呀，这真很少会吃。这咋吃的？我也不会吃。哎呀，咬吧，你想压咬吧。不饿。来屁股来。往哪我得了？那你吃啥嘞？吃的又是东西。你说么？你别给他口坏了。我不给你弄没吃过，不知道。哎，酸瓣呀哈。包上。甜不甜呢？酸甜。酸的好吃，你尝吧。好吃。就是酸甜。我这菜多少钱有啊？是吧？得10来块钱有啊。吃不多。没有。少要点啊。那酸甜哈。酸骨头呀。吃完还吃这个面条。有货。是吧？你吃不吃？给你喝点吧。俺俩转了一根。这是可好吃呀！给你掰掰开，尝一下来。俺奶奶都吃了。可好吃，吃吧。做到吃的都不吐了。这不吃嘛？这会儿就是，有热很吐。这个那边的糖酸瓣。没啥。俺这糖酸呢，我压盐的扔，压盐扔，都不吃了。啥菜也不吃。我再少腌点，还得少。哎，你尝尝吧。你灶门有会儿关不好，那毛都过去了。那不是去年俺这肉夹掉跑了。大中的。这家有毛。皮咋好吃？你看，你敢尝这皮啊？我也想过是弄那个，这里头这。我这该吃了多少东西呀？科技人不可买惜。就是可贵。就这山猪啊？就这都是山猪。这个没见过，我头回见着。还没得呢。你见过吗？那有那搁这哈。俺柿子可像柿子搁这儿。我好吃这鱼豆腐，哎，你那不吃那？我吃过了。你吃过？都吃过。他老都没吃过了。
下老可囊。这呢，可这酸煮熟了是吧？不过酸是那个，它这是甜的。是。肯定。人家是2分点儿。我念的难死了。我年这嫌少了。一节2重的精实，可都不大软很土。俺女儿也很磕碜，没完，他谁知道他吃不吃的，他土孙子。咱奶不让我上热，就是不让我上，就是冻了。就是不没气。我不吃了。吃这碗跟那碗是一样。看门儿，不是说俺吃的多，就是这碗看门儿量少了。那你能吃那些，那你不吃那些？你不吃那些，你咋回锅啊？好，我是大连，这天是分分钟钟都变呀。那你哎呀，你看，棉袄又穿上了，伙计们，不穿老冷啊。这2天感冒了，刚才说的给我炸的那咸食是吧？现食菜还是现食？咸食菜，弄点艾叶儿，光揪头吧。这个艾叶不是熏嘞？有10年陈艾，你弄药的你都不懂的了，我忘了，你不说我都忘了呀。还能洗脚嘞。现在这个艾叶不好找了，以前都在那个河边儿特别多。这点粥了好吃啊！这多少啥啊？对啊。你吃猪头肉了？我年轻了。我天还有人，我还有人，我说出来瞅瞅。今没上班的，还有鱼的，今儿没应该。看那够不够真事儿？呀，够了，这会儿都热呀，他们往哪儿去了？老了吧？这还得失葱嘞。等我葱花，可要煨了，俺的葱也可要煨了。看门下了雨可烤不出来了。他家卖土楼，弄那个做土笋磕头，很磕头的，叫。耶，都知道你的药是跟这儿了。不好管他的。哎呀，这是啥呢？这是荆芥丝儿。这是跟艾叶一块儿吃好哈。这只磕头。他肯定吃。这还跟那一样的盐无料面儿。这不正光长这盐，不长无料了。绿的光使这笋。这不切光绿。一闻着都可苦。切碎这个也得切的。这不也得磕溜点鸡蛋呢？还有鸡蛋面糊。这为啥还接点水了呢？你不和面？哦，这鸡蛋当面的哈。这不是这鸡蛋磕了了，倒点面，弄给它糊嘛。哦，原来是这。这太稠了吧那？不稠。明天就搁这往楼上扔了。去抢快吃，筷子多着，跟小鱼。这大一块羊油。看着挂那晾着，这羊油也不能叫热糊了。慢慢化了。这就是化慢慢化。你看。要5多块可喂你都吃。我也没吃过这个。这吃着好啊！羊油对喉咙好啊。你看咳嗽的成天咳嗽的绞死我。
吃的凉着吃焦香了。哎，主要对着这锅磕头一样。磕头吧，我敲你。我先尝尝啊。你尝吧。我这火也不小。这不好吃。吃吧，对喉咙好。一股呢，气又四气而且苦个溜的。奶奶这就是这味儿，炸再不好吃也是好吃。那肯定。你吃吧，好慢吃。慢热。你好吃了，你得把煎成油，你炸。好吃。最后一勺让呢？啊。好吃。